今天继续刷新我的世界观。热死了！你搁哪儿喊呢？出大事了！哎呀，老宝啊，你上那里干啥呀？在手机上说了，全球气温即将飙升到800多度啊，马上扔热冒泡了。专家说了，这冰箱就是最好的避难所，不仅能抵御高温，而且有吃有喝的呢。不是，奶，你知道800度啥概念吗？你看那是假的，假的电线杆子，那专家都说了，因为太阳距离地球越来越近，最后整不好就剩20米了，能不热吗？就这个消息在富豪圈里面已经不是秘密了，人家早就为末日做好准备了。那马斯克把钱全花了，都买西瓜了，就为了避暑啊。关键是那也不能一直在冰箱里呀。买个空调不就完事儿了吗？别闹了，奶，你电费多贵呀！你再说你拿空调跟太阳干啊？买完了，不是，那空调那冷风你俩能受得了吗？你俩那老胳膊老腿就不疼了？疼个电线杆子呀！你跟我来，我买这是海信空调智慧风E5，人家这是人感智慧风，冷风避人吹的。有我智慧吗？你上一边子去吧，人家这海信空调智慧风是真有大智慧，不仅有人感智慧风，还有 DeepSeek 智能语音，张嘴就能控制了。海信小巨，你说，别催我，已避开您吹风。看着没，多聪明啊！不是，等会儿啊，好是好，那也降不了800度啊。哎呦，不是一下800度了，那专家都说了，那太阳它慢慢溜达来，那走累了整不好还在哪个旅店住一宿呢。对，能凉快一天是一天呗。不是，关键你俩哪来的钱啊？拿你钱买的。这家没法待，你这也太假了，他能信吗？信不信能咋的？我都买完了。那关键不还有7天无理由呢吗？那我就说太阳明年来呗，咱先用着呗。哎，那也行啊。那我到时候接着帮你骗他。海信小巨，你说，加大风量，已调到。舒服。我以为这已经够离谱了。欢迎下次光临啊！又没吃回本儿，你给我生成个我吃自助吃回本的视频呗。自己住太孤独了，要是有个老伴儿就好了。你们谁想当我的老伴儿？不是自己住，哎呀妈呀，我有老头儿，是自助。我求求你了，资助一下我吧！3天没吃饭了，饿成迷糊蛋了。我知道哪儿有奥利给，我带你去吃呀，可香了。不是自助啊，自助，我要吃回本儿。哎呀妈呀，就爱吃他家这作业本儿，再给我来1万本儿。回本儿不是作业本儿，我要吃海鲜。哎呀妈呀，太好吃了，再给我来20斤。吃海带干啥呀？我吃不回本儿，我要吃高端食材。这款高端食材打造的桌子非常奢华，您喜欢吗？喜欢，我买了。果然有眼光，您是要用它当餐桌吗？不，我是要吃。我还要拿它涮火锅。滚一边子去吧！剩飞鞭子了。结果互联网还有高手，家里长辈分不清恋人有多可怕。哎呦我去，奶你要干啥呀？这老太太她返老还童了！现在这科技太发达，老太太变成小女娃。不是，我有时候我都怀疑你俩是不是故意的，那怎么可能呢？那是假的，那有视频有真相。你那个死嘴咋这么犟？这机器也太哇塞了，老头子，我也想重返青春。妈呀，你奶年轻的美貌，那正经有以后。哎呀，行了，你俩别闹了，那视频是用 AI 合成的。闭嘴吧，一天就在家一待，你就不能出去上个班？那发工资了，给你奶买一个。真是笑！不是跟我有啥关系啊？再说哪有卖这玩意儿呢？没卖的，
从小让你好好学习就不听呀！不是，这又跟我学习不好有啥关系啊？你要是学习好没卖的，你是不是能造一个？在我有生之年，诞生了返老还童机，但却跟我没有关系。就赖这孙子，他给你耽误了。如果有一天我回到从前，太遗憾了。骗子已经开始怀疑人生。啊，谁呀？你听好哦，你现在涉嫌偷税，请配合我们调查。偷水？这没偷啊，我交水费了。哎呀，不是那个自来水呀！他说不是自来水，矿泉水。破案了，孙子去超市偷人水了。这个孽障，你多少钱呢？10多万吧。偷10多万的水呢？也没准啊，孙子能喝。真造孽呀！我养出个水牛来，那么多吗？啊，因为不光偷税，还漏税了。漏水？这哪儿漏水了？孙子呗，喝10多万水他能不漏吗？肯定尿人一地。这不牲口吗？哎呀，现在啥情况啊？情况就是偷税漏税啦。是一笔很大的资金。资金？孙子资金了！哇，你大孙啊！你咋就这么想不开呀？世上只有孙好，没孙的也乃像根草。你俩干啥呢？鬼啊！什么鬼啊？我是人。你没死啊？啊，那你没死你也活不成啊！偷人水是吧？奶奶的消费观依旧稳定发挥。我看你像车厘子，我看你像巧克力，我看你像牛肉干，你看我像不像冰淇淋？买个这香干子，啥也不让买，让我跟了干啥呀？那姓马的都不一般人，那马云、马化腾、马斯克、马超，这都亲戚，都姓马嘛。马保国呀，那也是。你那唱准吗？来，你拿我这唱一下来。你这2年那风口就是 AI， 我告诉你啊，你要是让那猪站在那风口上都能飞起来。啥是 AI？ 那 AI 呢就是这个，我哪知道？便宜点，便宜点，便宜点！我感冒了，便宜点。Das war aber fun, the uncuff stylish war aber fun。你把那5毛钱给我划一下，不要塑料袋，我自己带了。 By the time the sun sets, they will be sworn and uniformed by success tomorrow. They will be on the streets. 干好 post who sent it our way。啥意思？不知道，抖音学的。别搁那唠了，过来拎走去！你死人呐！这俺家老虎，遵命。打什么车呀？走回去！这俩大老爷们拿这点东西哭鸡尿嚎的，说轻飘飘，轻飘飘，回府。这 AI 也快被问崩溃了。豆包你好，请问创可贴能否走医保？我有点低血压，你说我摸高压电能好使不？那白骨精他头疼是看脑科啊，还是看骨科啊？地三鲜儿和隔夜蒜苔，你感觉哪个更权威呢？我能活到150不？你说雷震子那电是直流电还是交流电呢？能给我手机充满不？老美他咋这么坏呢？猪八戒那耳朵，你说能拌几根黄瓜呢？特朗普是外星人不？为啥我孙子不是王嘉尔呢？我感觉我孙子儿子都让我培养废了。你说我70了，还能再要个2胎不啊？我前2天生病上医院打点滴，那护士扎针的时候摸着我手了，算出轨不？我想吃肘子。你为啥叫豆包呢？你咋不叫馒头呢？熊大和熊二他俩加一块能干过功夫熊猫不？我也想吃猪肘子。那哮天犬他要想洗手，他是去洗浴中心还是上那宠物店呢？林正英他能克制这鬼武士无惨不啊？你说这个食人族他吃植物人不啊？那个停，要不你还是把我卸载了吧。那你说我要是把你卸载了，再安装，再卸载，再安装，再卸载，再安装，就跟逗狗似的，你能生气不？我不生气。
某些炸串店商家的心理活动。哎，来了，老弟，看吃点啥呀？哎，哥，这鸡排咋卖呢？啊，那2块。妈呀，这么大鸡排才2块呀！哎呀，前天收摊忘放冰箱了，这今天都有味儿了，卖吧卖不得了，反正一炸刷点酱你也吃不出来。想好了，哥，你算算多少钱？一共19，老弟。哎呀，哥，这么大一盘才19，你也太实在了。必须的，多来捧场啊！妈呀，我还实在呢！哎呀，菜是孤堆来的，牛羊小串全是僵尸肉，玩和场上全是科技狠活。哼，这单我咋还挣你17块钱？哎，哥，我可听说你们这炸串的油都老长时间才换一回了，是吗？哎，说啥呢？哥，这油2天就一换，你要不信，你明天你还得点来，哥现场给你换，给你看。你别瞎说，大哥你别生气啊，他不懂事儿。这大哥一看就实在人，那没毛病。哎呀，能吃到时间长不换油，你就偷着乐吧。我这都老地沟油，反正我也不花钱，我一天能给你换8遍。我1月给你吃胖30斤，你对象你都得黄。我让你问，味儿一般呢，不咋好吃啊。怎么没之前好吃了呢？不能啊！1勺飘香油，1勺增香粉，1勺油炸香味素，妈，1滴香爆缸。所以开启。抓小偷啊！啊，这在哪儿呢？谁呀？你是小偷！我奶我偷啥了？偷车！你偷车贼！哎呀，这是共享单车。别搁那放屁了，人家那车凭啥跟你共享啊？我这花钱租的，租个电线杆子，你租的那车东呢？车东啥呀？那租房子有房东，租车当然有车东了。什么乱七八糟的呀？我这扫码就租了。别狡辩了，人家那是自行车，哪有马呀？哎呀，这不是那个马，这高科技，我拿手机一扫就能骑。高科技，你是黑客啊！孙儿听奶劝，千万不要走到犯罪的道路上，现在自首还来得及。哎，得了，爱信不信吧，我走了。这个孽障，他奶怎么说？大义灭亲，下一报告。请注意，当家里长辈对你投向这样的目光时，证明他们对你此时的行为极度不满。下面我们看低情商做法。瞅啥呀？你会得到他们阴阳怪气的讽刺，以及诉说他们没苦硬吃的辛酸。如果你试图反驳，哎呀，我就多睡会儿能咋的呀？その日、人類は思い出した。奴らに支配されていた恐怖。你将得到一份松骨套餐。下面我们看高情商。求你了，老天爷，让我奶身体健康吧，活1年啊！如果行的话，我愿意吃3斤奥利给。好蠢呐！这个方法呢，我不建议使用，因为信与不信呢，取决于他们智商分数的高低。下面我们看超高情商。几点了还睡呀？你是小猪羔子呀？赶紧起来！我找到愿意给我捐献眼睛的人了。太好了，主人，你终于能重见光明了。真的？你知道捐献者是谁吗？谁呀？臭猫，我做完手术了，拆完后就能看见你啦。默默，你……主人。干啥呀？看看这小猫也太感人了，咱给他捐点猫猫粮吧。捐啥呀？那都是假的。放你的电线杆子、咸鸭蛋、大屁吧！多伟大的小猫猫到你那儿成假的了，你咋那么冷血呀？可不嘛，那视频不能 P。哎呀，不是 P， 那是 AI。什么 AI 的？你就是抠，舍不得给小猫猫花钱呐！喊啥呀？多大点事儿啊！哎，对，老师你可都看见了啊！你说句公道话，把我眼睛给小猫的。哈哈哈哈哈哈！那你没眼睛咋整啊？没有，我管你妈要的。那我妈没眼睛咋整啊？你妈没有，管你要的。不是，那我不没眼睛了吗？啊，那你没这没的。牛。
是749局吗？我这好像有俩丧尸啊！你才丧尸呢！我俩是来吃自助的，绝食1礼拜，饿急眼了，今天必须香喷喷啊！要给我上一个呗？你随便吃。今天必须吃回本儿！哈哈哈哈！那烧鹅给我来100只，把你们老板赔成迷糊蛋儿！哈哈哈哈！我赔个鸡！我赔啥呀？就那批鹅，要论新鲜程度的话，我可以这么告诉你，当年那首《咏鹅》很有可能就是看他们写的，你自己品吧。老头子，你记住，成本低于100的一律不要。对，专吃高端食材。哈哈哈哈哈！哎呀，挺有吃略啊！但是我告诉你，他俩但凡要是能在咱家找着成本超过1块钱的食材，那应该是 AI 生成的。老头子，接头！万寿亭。喂，是非人类研究中心吗？啊，你们抓紧来一趟吧！这回肯定回本啦！老板肯定的哭！ 300一位，我净挣800。哎妈，老板你不会算数啊？应该是600。那不还省200垃圾清理费呢吗？为你去偷麻辣拌，为你去偷猪脚饭，为你流血又流汗，你现在跟我玩冷淡。为你去偷酱猪肘，没吃饱你骂我狗。现在你说走就走，你说分手你就分手。为你去偷羽绒被，被发现我躲冰柜，你转身的很干脆，回家玩蛋仔派对。冰柜里别有洞天，抬头一看有海鲜，偷俩带鱼回家煎，我偷俩螃蟹做生腌。我在寒冷冰柜里，你在家培养艾比，去菜地里偷苞米，还说我偷鸡不如你。那艾比眼神如闪电，你一个躲闪青如燕，艾比追捕猛如虎，你脑袋摇像拨浪鼓。我在冰柜冻傻，你吹暖风玩手机，说你是庄园 VIP， 什么头菜界的007。我在冰柜很烦恼，你在家当钓鱼佬，承包鱼塘整顿好，你称霸庄园当大嫂。那次偷窃太失败，我身上啥都没带，冰柜里环境太坏，不光冷，我还没 WiFi。我